Hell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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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
条弦的。那么这个视频呢，就专门来说明一下，当你换上了 low 记弦之后，应该如何去调到 low 记弦的标准音。那么我现在是已经换好了弦的状态，然后琴头这里是圈在一起了，你也可以直接剪短。如果还不会换弦的话，可以先去搜索换弦教程，当你换上了弦之后，就可以开始看这个 low 记弦的调音了。好，我们先把调音器打开。然后呢，现在我们刚装上的 low 记弦是一个非常松的，甚至可以弹棉花的状态。那么按照标准呢， low 记弦是也要调到 G 这个音的，只不过它相比我们平时的 high G 的调音呢，它是要调到低音 G。 那么现在我们先开始拧紧旋钮，首先把这个弦上紧。好，一边上一边看调音器的显示变化。哎，这个时候呢，我们调了调，发现出现了第一个 G。但是这个时候你再去试这个弦，其实还是非常松的。那么这个时候这个 G 就不是我们要的 G， 我们再继续上紧。G 调整，然后试一下，看这个时候琴弦已经是处于一种正常的绷紧的状态了。那么通常这个 G 就是我们想要的 G。 就我大概的把这个调弦的过程总结为，当你从一个非常松的状态想要调到 low 记弦的标准的 G 音的时候，我们要调到琴弦正常绷紧的第一个 G。 对，虽然我们刚开始调的时候也遇到了一个 G， 但那个 G 的时候弦是松垮的，这个时候是根本就没有办法去弹曲子的。那么就再往高一个八度去拧，哎，又往下掉了。好，那么调到这个 G 了以后，我们来看一下四根弦的音分别是怎么样的。好，我们对比一下正常 High G 调弦的，好，再听一下 Low G。那么当你听到这样的声响，而且你的四弦确实也是调到了正常松紧的一个 G 的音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呢，你的这根 low G 弦基本上就没有问题了。但是刚上的弦呢，它依然会和其他弦一样一直往回松，所以还是要不停的去校音，给它调到标准音。 OK， 那么现在另一个问题来了，我们现在已知已经调好了 low G 弦，但是呢，为了让大家更加直观的感受到 low 记弦这个调音到底是调到一个什么样的音呢，现在我用两个手机 APP 来跟大家测试一下。我们首先用一个叫 AI 调音器的 APP 来试一下。那进来的时候呢，通常默认是吉他的界面，那么我们要去调到尤克里里的界面。然后这个左边呢有一个 C tuning， 就是标准调弦，然后下面有一个 D tuning， 就是声全音调弦，然后第三个有一个 low G 的模式。那么这个时候就可以调 low G 的琴了。好，我们依次拨弦哈， low G 是准的， C 是准的， E 是准的， A 是准的，就在 APP 里面用 low G 的模式就可以去调整这根弦。那么对比之下呢，如果你用正常的 C tuning 的模式，你就调不到四弦。好，我们现在换另一个叫乐器调音器的 APP。 这个调音器的好处呢，就是它可以准确的显示出这个音是在第几组的，就是我们正常调尤克里里标准调弦 G C E A 应该都是在第四组，也就是 G 四、C 四、E 四和 A 四这几个音的。但是呢，在 low G 调弦的时候呢， low G 弦的这个 G 应该是在 G 四的第八度，也就是 G 三这个音上的。好，我们还是两个调音器一起看，拨一下四弦。你看，在平时用的调音器上面它还是显示 G， 但是在我们现在的这个 APP 调音器上它会显示 G3， 这就是我们要的 low G， 也就是低音 G 这个音。好，我们看三弦，在调音器上依然是显示 C， 但是我们看 APP 上面它会显示 C4， 二弦 E4， 一弦 A4， 再拨回四弦 G3。再补充几个大家在弹 low G 弦的尤克里里的时候比较常关心的一些小问题，主要就是换了 low G 弦之后，
在弹的时候有哪一些地方是要注意的，有哪一些地方是要调整的。首先第一件事情，通常呢逻辑弦，因为像我们比较常用的逻辑弦呢是一款金属蚕丝的逻辑弦，那么金属弦的声音呢它在音量上就要比就是我们普通尼龙弦的音量就要大一些，所以我们在正常拨弦的时候你会发现它的音量特别的大，那么这个时候呢就要稍微控制一下，如果你不是特别需要突出这个低音的声音，就稍微要收一点力，不要让这个音太突出太奇怪。那在弹唱的时候呢，其实换不换 low G 弦对于我们正常弹和弦和节奏型就是在指法上没有特别大的影响，你依然可以用正常 high G 尤克里里的所有的和弦指法和右手的节奏型。比如说我现在弹唱大雨，海浪无声将夜幕深深淹没，漫过天空尽头的角落，就很明显的在和弦里多出了一个低音，但是实际上呢它只是把原本的四弦的那个音从高八度转成了低八度，它的和弦构成音其实还是那几个音，所以当你换 low 弦的时候弹唱可以照常弹。我们对比一下，好，同样的这个和弦和指法呢，如果我在 high 的琴上面就是，在听觉上呢 high G 就比 low G 少了一些低音的部分，相比之下在这种比较抒情的歌曲里呢可能就没有 low G 型来的这么的沉稳的一种感觉，所以大家可以根据曲子的感觉来决定呢使用 high G 的琴还是 low G 的琴，或者都试一下看哪个效果更好。 OK， 刚才说的是弹唱的左手和弦指法可以不用变，那弹唱的右手节奏型部分呢，如果你是入门的小伙伴呢就按之前的节奏型弹，那如果可以根据曲子的需要在必要的部分呢适当的突出一下 low G 弦的这个音，那在效果上呢会更好一点，也可以更充分的起到 low G 弦的这个作用。那在指弹的部分呢，换弦对于弹奏有没有影响就要看这首曲子的编排有没有把旋律音编排在四弦上，如果旋律音编排在了四弦上那么肯定就是不能弹的。比如说我们弹这个的 Blue Roses Falling 的时候，很明显的运用到了四弦的这个旋律音，那么这种情况呢当换到了 low G 弦的尤克里里的时候，这个时候呢原本在四弦上面的这个旋律音呢就直接没有了，这样听起来就会比较奇怪，那么这种情况肯定就是不适用的。那有一些编排呢是没有编到四弦的旋律的，比如说像像刚才这样的情况呢，你用 low G 或者 high G 的琴弹其实都 OK， 因为它的旋律没有受到影响，只是呢换成 low G 弦之后呢它的低音的感觉就多一点，在 high G 弦的情况下呢它就听起来会更加活泼一点，是要视曲子的需要决定的。那么如果你想用 low G 弦的尤克里里去弹一个明显是 high G 编曲的曲子呢，那么就需要动手去调整一下曲子的编排，把旋律呢都移到一二三弦上，那么这个难度呢可能对入门的同学呢就没有办法达到，那如果你是有一定功底的可以尝试一下。那么还有一些曲子呢是明显利用到了 low G 弦的这个特点进行编排和强调一些音的，就一定要用 low G 弦的琴弹，不然整个曲子的效果可能就没有办法达到。比如讲像这个加勒比海盗的这个主题曲，它明显的利用到了四弦的这个哒哒，就是它的旋律它编到了这里，并且是需要去做一些
需要去做一些低音的强调，以达到它这个编排的一个效果的。那么这个时候呢，就一定需要大家换上 low 记弦才可以弹这样的曲子。好的，关于 low 记弦常见的一些小问题就分析到这里。那如果你想尝试一下 low 记弦，刚好也缺一根 low 记弦的话，可以在我的店里看一看。感谢观看，欢迎一键三连，我们下次见。